根据了路透社的报道，南韩大韩航空旗下这架班机在昨天深夜在菲律宾宿务国际机场降落时，因为天候不佳冲出跑道，幸好无人受伤，所有乘客都安全撤离。而根据路透所提供的影片显示，客机的机体出现大面积的毁损，而且呢，前起落架呢也严重受损。这整架班机载有173人，机型是空中巴士 SEA330 广体体客机。而从首尔飞往了宿务之后呢，因为恶劣天气两度尝试降落不成功，随后第三次尝试降落时又冲出跑道。目前最新大韩航空表示，航班上的乘客已经被护送到当地的三间旅馆，而且目前原因正在厘清当中。同步来关心了英国前首相强森在同一时间23号投下了震撼弹，宣布退出角逐保守党党魁的职务。这回党魁热门人选前财相呢苏纳克，目前已经获得了超过40%党籍国会议员支持。如果没有意外，台湾时间今晚将会直接变成英国的新首相。